最近《如懿传》以另一种形式火了起来，这部投资巨大、名人云集的宫斗杰作，从拍摄开始到现在可谓命运多舛。在播出之前，《延禧攻略》是同一类型的主题，因为它首次播出并引起了轰动，而《如懿传》一直被嘲笑，因为它的化妆和演员状态不佳，情节过于沮丧。在接下来的几年里，《如懿传》的声誉逐渐恢复，但最近网民们开始仔细研究《如懿传》的情节和个人设计问题，结果他们发现这出戏穿着宫廷斗争的外套什么都不是。其他人不禁说，第一个取笑《如懿传》的人只是一个天才。那么《如懿传》到底有哪些情节让人看不下去了？我们一起来看看网友们的解读。想体现如懿的体面和节俭，但并不一致。节俭的人看不到节俭，不应该节俭，盲目节俭。据说如懿在这部剧中有自己的化妆师和服装师，她的化妆很独特，更不用说她是否漂亮了，她的华丽和昂贵都高于别人，她很奢侈。结果当她生孩子时，她用扣除产妇奖励的钱来表达她的节俭，真是太棒了。别怪别人吐槽，如懿的哭戏真的给了凌云彻，他们之间的感情真的不像无辜的知己，有些暧昧，所以看起来不伦不类。宫斗剧当然是要活下去的，最好是成为赢家，保护自己的人成为最后的赢家。如懿整个烂，说是最懦弱的宫斗女主也不过分，谁能想到打败反派金玉妍的最后一击不是确凿的证据，而是金玉妍不敢以母族的生存发誓。只能说反派都挺认真的，没有主人说话，容配敢直接扇家贵妃耳光，太离谱了。如懿想突出自己是一个真善美丽的女主人，永远不会给韩香送绝育药，即使太后被迫，即使韩香根本不想生孩子，送绝育药这是多么恶毒不仁的事啊，但如懿做了，但也为了展示自己的真实真名系统毒药，哈哈，说不出话来。海兰出身卑微，因为皇帝喝醉了，她有机会成为皇帝的妃子，她一路上被人看不起，被欺负，受了多少苦他最清楚，但因为同样出身卑微的魏万婉对皇帝说了几句话，他说魏万婉勾引了皇帝，一个积极的女二角色被塑造成了这样，这也是绝对的。剧中的台词也足够疯狂，本宫去睡一觉，本宫族美吗？长寿，你也来送孩子上学，真是笑疯了。而且一些 UP 所有者在视频中合理地解释了《如懿传》的内在逻辑是逃避一切责任，而跟进的网民指出，这部剧的角色确实有很多问题。该剧的故事不仅在强行强制的宫斗中打转，在网友的考证下，女主角如懿的宁静如菊也逐渐暴露出恋爱脑的本质。当她陷入各种危险之中时，如懿看起来很清楚，被欺负。除了嘟着嘴说臣妾百口不辩，抱着脖子支撑着淡如菊的人，她再也没有发挥过任何主观主动性，让看剧的观众只能忍气吞声。如懿似乎把宁静如菊、不争不抢和任人污蔑栽赃混淆了。与《甄嬛传》中最危急的验血场景相比，即使被祺贵人认可与温太医私通，甚至各种证据都不利于自己，甄嬛依然保持冷静，抓住皇后团伙的漏洞，一个个反驳，最终以高强度输出逆风翻盘。观众也谈到了这个故事。除了人们无法忍受审查，《如懿传》的另一个严重伤害是，如懿与他人的双重标准行为不同。如懿周围的主角总是表现出模糊甚至无缘无故的忠诚，最终死亡或受伤。如懿身在冷宫，也要坚持戴护甲，保持体面，但所有的杂活、累活、苦活都让丫鬟一个人承担，这有点不人道。与《甄嬛传》中的甘露寺修行相比，甄嬛在浣碧工作的同时，也主动承担了洗衣、擦地等事务，真正做到了同甘共苦。此外，欣欣为她断腿，她不哭，转过头来对着镜子贴花黄，戴上护甲以示黑化。海兰被打时不哭，鼓励对方在困境中生出勇气，即使父亲去世了，她也没有反应。更令人费解的是，明明没有深深的羁绊，却全心全意为如懿做刀的工具人海兰，甚至灌输自己的儿子要做如懿疯狂的信徒。从微末开始，一直陪伴魏的宫女姐妹春蝉，最后为如懿背叛了主人，这真的是不合理的。剧中抹黑皇后复查的故事，不顾历史事实，也引起了很多观众的吐槽。归根结底，观众不仅要看到所谓的阴谋和计算，还要期待在斗争中看到人性的微光。
盲目的纯白色或纯黑色只能表明戏剧只是肤浅的，这种不真实的背景最终会被逆转。而这差个针对《如懿传》的吐槽源于哪里呢？2023年，一位 B 站游戏 UP 主在视频中偶然对古装剧《如懿传》中女主角如懿的双重标准行为进行了调侃，却意外引来了该剧粉丝的强烈反弹和指责。为了回应这些批评， UP 主连续创作了多期视频，对这部剧进行了全面的剖析。其中一期视频中， UP 主采用了面容生硬、缺乏魅力和像老太妃等较为尖锐的措辞来形容女主角周迅的扮相，结果这一视频被周迅工作室正式投诉并最终下架。这一事件迅速在网络上引发了广泛讨论。部分网友认为，尽管对演员的表演提出批评是合理的，但使用侮辱性词汇则显得过于偏激，周迅对此采取法律行动是正当的。然而也有观点认为，观众完全有权对作品发表自己的看法，而周迅方面不应限制这种言论自由。还有声音指出，正是由于周迅擅自对角色进行了个人化的诠释，才使得争议不断升级。此外，还有网友提出，《如懿传》本身存在诸多争议点，如历史改编失实、宫斗情节过于恶意等，因此受到批评并不奇怪。而一些该剧的忠实粉丝则对持不同意见的人进行了激烈的反击，使得双方矛盾进一步激化。回顾《如懿传》的发展历程，该剧于2018年播出后评价平平，而在2020年更是因宫斗情节可能对社交环境产生负面影响而被视频网站下架。不少观众认为，周迅在这部剧中的表现与其以往作品相比有所逊色，颜值也有所下滑。除了剧情，主演周迅也实现了另一种意义的翻红，从情节、化妆、服装、道具、角色设置和周迅自己的表演被网民轮流审判。虽然周迅及时捂住嘴，但引起了网民的叛逆心理。已经过去了几天，战争没有平息，三金周迅没有期望，他会陷入批评的一天。这件事有些人快乐，有些人悲伤，悲伤是周迅，快乐是剧中女配角魏婉饰演李春。几天后热路人气大幅上升，也就是说没有赶上好时机。每当剧在去年播出，配角桌咖啡一定有它的位置。女主角和女配角都被评论过，男主角自然活不下去。霍建华也因为这件事卷入了很多风暴。风暴之一是《如懿传》播出期间，霍建华的演技被全网吐槽，尤其是他和周迅的几场对手戏，都说他拿不住周迅的戏。周迅在这里翻车，霍建华彻底翻身。甚至周迅改剧本的材料爆出后，很多人认为周迅拖累了霍建华。可怜的霍建华白白承受了这么久的责骂。然而霍建华也有很多争议，虽然他的演技得到了认可，但一些网民在花絮中发现，霍建华对女演员的几个场景都是真正的。他殴打女演员时，整个人似乎情绪非常不稳定，他似乎扮演了一个暴力狂，怀疑他是否在这方面带来了一些潜力。有些人甚至怀疑霍建华是否私下对林心如采取了行动。这件事太离谱了。霍建华在这部剧的拍摄过程中往往心情不好，但祸根还是在周迅身上。当初《如懿传》拍了一部纪录片，记录了这部电影的拍摄过程。从那部纪录片可以看出，整个剧组从上到下，无论是演员、导演还是打杂的工作人员，都在捧着周迅的臭脚，吹捧着周迅。他不仅带着编剧换剧本，还带着造型师换装。其他演员演戏的时候，他也指指点点，比导演还大。他还劝李春不要扮演魏婉这样的恶毒角色，否则会受到报应。估计李春半夜醒来要骂周迅生病了。周迅乱改剧本，把女主塑造成一朵纯洁无瑕的白莲花。那些有争议的场景自然要由男主承担，这导致霍建华抱怨，但他不敢说话。因此他经常表现出易怒和不耐烦的外表，并通过角色表达出来。戏拍完后，他和周迅分手了，没有联系，谁能想到他会因为这件事再次被讨论呢？事实上，如果第一个取笑 UP 的主人在发布了《如懿传》的视频后，周迅只是看不见，那么过去就过去了。毕竟哪部戏没有被取笑，不是一部传世经典，周迅反手实名报道，激发了每个人的叛逆心理。此外，周迅改编的剧本太糟糕了，虽然原来没有好转，但周迅把剧外的特殊待遇带到了剧中，让原本逻辑不好的电视剧雪上加霜。
用知名评论来说，仔细看《如懿传》是残酷的，吐槽《如懿传》远比《如懿传》本身更好看。从《如懿传》被吐槽也可以看出，文艺圈的创作真的落后于时代。有些人到了一定的位置，眼睛高于顶部，不想进步，原地不动还是挺好的。更可怕的是，他们不断退步，但他们心里还没有点二三数。他们只享受赞美，却不愿意接受批评。很难想象这样的人将来会掌握文艺圈的话语权。而那些和周迅处境一样的人，